嗨，大家好，我是秀厨娘。今天我拿榆钱儿给大家做一个好吃的，一起来看看吧。将榆钱儿装入一个大碗内，加入适量盐和清水，搅拌均匀，放在淡盐水内浸泡15分钟。榆钱儿浸泡好以后，再清洗几遍，加入适量的葱花、盐、五香粉。加入适量的面粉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搅拌均匀。热锅刷一层油，调为小火，舀入两勺调好的榆钱面糊，摊成圆饼，中间挖一个小洞出来，在每一个饼的中间打入一个鹌鹑蛋，煎至定型后翻一下面儿，煎至两面金黄，榆钱早餐即可出锅。美味的榆钱早餐鸡蛋饼就做好啦。做法简单又营养，孩子特别喜欢吃。喜欢的朋友点赞支持一下吧，谢谢大家，明天见。